这幸亏咱庄上有这个限购呀，自从有了它，可改变了咱庄里人的命运了。致富也要有方法呀，这下咱庄上盖房子再也不愁没有沙子了。他二婶子，赶紧的把袋子放好了。还是二蛋他爹精呀，你看他都是开三轮车来的，一下子就装满了，可不得了了，这一三轮车差点没装下。你想从俺家门口过，那我得先给你刮刮痧。家里孩子马上该结婚了，正愁盖房子缺沙子呢，正好今天你来了，那就多给我留点再走吧。正所谓雁过拔毛，车过流沙，我来给你刮个痧。哎，你慢点开呀，慢点开呀，我都刮不及了，以后记得常来啊。他三婶子，你倒是快点呀，在那磨磨唧唧的，这一车可是碳呀。大家都站好了，准备干活了，利索点，我桶里装，今年冬天家里就不缺炭烧了。骆驼这辈子也想不到有朝一日能被限高卡住。行了行了，你还在那看笑话，赶紧的掉头送我回家，家里孩子还等着喂奶呢。